3:46的时候呢，录制了一个梦啊，听一下子，嗯。 呃，那个曾经的，呃，曾经的那个4月底啊，到5月初啊，是日本的连休啊，就休息差不多一个星期的假期呢，这一个星期的假期当中有，有天皇诞生日，有宪法纪念日，还有那个儿童节啊。
这个当然现在有没有改我不知道啊，反正曾经是这么一个情况啊，接着要来了啊，看到他们又日本人了，又一个星期的假期出去玩了，现在搞得那些网恋呢很不舒服，很不舒服啊！我想我当年就给你们出去，给你们给国家征战去啊，天皇说好给收拾的啊，现在直到现在也没有收拾啊。你们呢也把这个失望啊，乱的一个去高高兴兴的出去旅游去了，所以呢，他突然想到了，想到了，寇伟忠在哪，也想到了，曾经有一批华人在加州这里啊建铁路，最后、把他们忘掉的话，他们制造一些地震啊，所以他想。如果你们一直把我忘掉了，我也知道这地震啊。本来日本地震就多啊，再加几个地震，他这样想啊，他这样想，这样想啊，那我们也只收到这个信息了。这个传消息啊，不是那么好动的。想尽各种办法联系他们，不理不睬的啊，他以为别人。瞎说，或者是故意借人家上报啊，所以说，如果认为是故意借人家上报的话，这就没办法搞，再继续搞下去，只能慢慢等机会了。等到，机缘巧合的时候，再说了啊，这个事没有办法，我一直记着呢啊，就是，一直记着呢啊，所以呢我。如果找到机会的话啊，再说，要找到好的人，好的机会，不然反正不但不理不睬，还以为，来贬低他们啊，贬着他们啊，是这么回事，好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，